你的收藏品当中有没有什么是特别珍贵的，或者是说在收藏的过程中有没有遇到什么是觉得哎呀好难收藏啊，或者是说是收藏到会有很开心，有没有什么样的就是收藏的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收藏的比较难找到，当然就是所谓的限量收藏品啊。但是我觉得通常还是我们可以买到，就是价位中等，但是又很好玩。那种就是那种很快乐的心情去玩这个玩具的话是比较健康的，不必定要去追求高价的收藏品就是了。其实真的很谢谢 AD， 我们这次这么难得可以邀请到你，当然要多问你一些问题了。我相信大家对于 AD 刚刚的解说，应该对于我们12寸人形公仔，包括在收藏或者是创作上面，应该都有初步的了解了吧？我们再一次谢谢 AD， 谢谢。我们掌声给 AD 一个鼓励好不好？那这一次呢，我们其实除了 AD 之外，我们其实有很多12寸人形的创作家以及收藏家，这次非常的难得哦。我们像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左右手两边啊，尤其是有一些战地的，它这是实境的演出哦，实境的演出这些都是非常的难，就是它在细致度上面都很像是真人。对，我觉得刚刚看完之后啊，真的非常的佩服这些收藏家以及创作家哦。那其实像这一次呢，环球购物中心呢，很荣幸哦，我们这次已经是第5届的创作公仔展喽。那我们每一年呢，都希望给我们的顾客不一样的创作公仔的一个展现哦。那除了在现场啊，大家可以看到，尤其在我的左前方电梯区那边有一个我们特别打造一个类似像干妈点的那种过去的怀旧的场景。那其实那是我们的怀旧童年的公仔区的一部分哦。其实，在那时候50、60年代啊，台湾的经济刚起飞啊，其实有非常多企业他们都纷纷会推出自己的一个公仔哦。那其实大家都可以在现场看到很多。那尤其是12寸人形公仔，还有大家常见的电影人物啊、缩小版，比如说蝙蝠侠啊，这些其实都是大家可以在现场可以仔细去看一下，真的非常的棒哦。那其实这些呢，都要非常的谢谢所有的我们的收藏品哦，还有我们的收藏家以及我们环球购物中心这次这么精心的举办这样的活动哦。好，那我们这一次呢，其实非常的感谢大家到现场来。我们这次刚跟大家讲了这么多，我们其实啊，不知道大家看有没有静态的这个展出之外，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发现，在我的右手边这边有一个动态的试玩区、体验区哦。这个是我们希望给大家除了可以看之外，更可以直接实境的来动手玩玩看。所以我们非常的感谢 Xbox 这一次呢，赞助我们提供这样的现场的体验区，像我们民众现在立刻就可以在现场，除了看完以后，你就可以来动一动，来试玩一下这个电玩区哦。那除了 Xbox 之外呢，我们也非常的感谢我们环球购物中心 B2 楼的这数位影音馆，提供给我们这2套非常专业的这个影音